和你睡。宝贝，妈妈感冒了，你去和姐姐睡吧。姐姐，我要和你睡，快上来吧，弟弟。啊，熏死我了，好臭呀！爸爸，我要和你睡。上来吧，儿子。哎，还是自己睡吧。宝贝，关灯睡觉了。好的，妈妈。嘿嘿嘿。出什么事了？妈妈，我牙好疼。脸肿这么大，赶紧去医院。张大嘴巴，爸，嘴巴里有一个牙虫，还有一颗蛀牙，把它拔掉。小朋友不要吃太多糖哦。爸比回家喽，妈咪回家喽，我也回家喽，弟弟也回家喽，大灰狼来喽！小兔子乖乖，把门开开，快点开开。这不是兔子家。我要吃。可可，家里没酱油啦，去楼下超市帮妈妈看一下有没有酱油。好的，妈妈。妈妈，我回来啦。酱油啦，我要你买的酱油在哪里？你说让我去看一下，又没叫我买。哇，我捡了一个菠萝啊，还有一挂葡萄呢。哇，这还有一个大苹果啊，这还有一个大西瓜。哇，还有一个大草莓啊，还有个臭榴莲。哇，还有个橘子，拿回家给洛洛吃喽。过来，都是我的。啊，我白捡了。哇。妹妹，这个不能吃，吃完变大怪兽。不信你让姐姐试试，你看姐姐吃完就变大怪兽。你看变大怪兽了，你看了吗？是不是变大怪兽了？哎呦妈呀，太害怕了！你还吃吗？啊，不吃了。爸比回家喽，妈咪回家喽，我也回家喽，弟弟也回家喽，大灰狼来喽！小兔子乖乖，把门开开，快点开开。这不是兔子家。这是谁的袜子？啊，是我的。这是谁的鸡蛋？我的是我的。这是谁的蛋糕？我的是我的。那这又是谁的？谁也别抢，是我的。哎呀妈呀，太扎人！我不要奶油，我不要水果，我不要巧克力，我也不要草莓，我也不要蜡烛。我说不要了。这个电池啊没电了，我要把它扔在这个有害垃圾的垃圾桶里边。我这儿也有块没电的电池，我也把它放到这个有害垃圾的垃圾桶里边。哎呀，我这儿还有一个瓶子，这个瓶子里的糖没有了，我把它放在这个可回收垃圾的垃圾桶里。我这个瓶子里边糖也吃完了，我把这个瓶子也放在这个可回收垃圾的垃圾桶里边。哎呀，刚吃完了香蕉，这香蕉皮扔了吧？哎，这香蕉皮应该扔在哪里呀？哎，应该扔在这个厨余垃圾的垃圾桶里边。哎呀，我这个香蕉坏了，不能吃，坏了东西啊不能吃，我也把它放到这个厨余垃圾的垃圾桶里边。哎呀，我来擦擦手，这个纸巾啊，把它放在其他垃圾的垃圾桶里边。我也来擦擦手，我的纸巾啊也要把它放到这个其他垃圾的垃圾桶里边。我要出去玩，我要出去玩，我要出去玩，要出去玩，我要出去玩，我要出去玩，嘿，我们一起出去玩吧，嘿嘿。大班的脚好臭，我闻到都想吐。宝贝，对不起，我忘记洗脚了。赶快去洗一洗，免得污染空气。发泳圈了，发泳圈喽！这个奥特曼的泳圈给弟弟，这个小美女的泳圈给小易。这个小鹿的泳圈那就给爸爸吧。
我来戴个眼镜出去玩，嘿嘿。是我的眼镜。啊，这是你的，那我戴这个吧，哈哈。这是爷爷的。这是爷爷的，那我戴什么眼镜啊？拿这个。哎呀，这个眼镜太小了，宝宝，这个只能戴鼻子上。妈妈，你能不能抱抱我？佩奇，你没看妈妈正抱着弟弟吗？你在沙发上坐会吧。妈妈，我饿了。饿了你去吃点面包吧。妈妈，我要上厕所。上厕所还要给我说啊？你自己去上吧。妈妈，你给我讲个故事吧。弟弟正在睡觉呢，不能吵到他，你自己看吧。佩奇妈妈，对不起你，是妈妈忽视了你，以后妈妈一定多腾出点时间来陪你。不会玩，过来，我教你玩。爸爸，我要点音，我想回家。宝贝，今天是姐姐的生日，但是姐姐生病了，妈妈要去给姐姐买药。你在家里保护好这个蛋糕，不要被妖怪拿去。如果妖怪来了，你就让小朋友们发送红色爱心炸弹消灭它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，妈妈，你快去吧。甜甜妈妈终于走了，我可以吃到蛋糕了。哎呀，忘记妈妈刚才怎么教我消灭怪兽的了，小朋友们快帮我想一想吧。你想不想吃饭？不想。那你想不想喝汤？不要。那你想干嘛？想哭。在哪里哭？在桌上哭。好，那你哭一会儿吧。再让你买个棒棒糖吧。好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吃糖喽！真好吃。姐姐，让我吃一个。可是我就掉一个了，我没有了。哼，你骗人，这不是吗？哎，那是口香糖，你小心点儿。我老爷就爱掀开你的背，然后泼一盆滚烫的热水。你要不要搓背？这次给你免费，搓到你都疲惫，鲜红的后背。来吧你，想吃去找你妈妈买。哭什么？你又不是我的亲妹妹，快离开我家！卡蜜拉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甜甜的妈妈是一名警察，抓坏人的时候牺牲了，你不可以这样对她。妈妈，你在哪啊？妹妹，对不起。汉堡给你吃，以后我就是你的亲姐姐，我来保护你。2选1，选哪个？2。来，弟弟，2选1，选哪个？啊，要钱呀！2选1，要哪个？要棒棒糖呀！这个是我的喽。给弟弟一个眼镜儿，再给你一个大嘴唇儿，给小易一个眼镜儿，再给小易来一个大嘴唇儿。你们对战吧。爸爸给你买的恐龙。啊！你看姐姐啊，我的玩这个奥特曼。啊，姐姐的蛋啊，不给。大的给你。大恐龙。这是我的。哎呦我的妈！
我的好儿子，这个是爸爸的衣服，爸爸要穿去打篮球了。那我的衣服呢？我的衣服去哪里了？老板，我要一块巧克力。哎呦，姐姐，你跑这么快做什么？对不起，弟弟，我有急事。巧克力，我要吃。不行，我有急用。你别这么小气，给我一块嘛。阿姨，快把这块巧克力吃掉。砰！姐姐的巧克力不给我，却给了陌生阿姨。我要回家告诉妈妈。弟弟，阿姨低血糖晕倒了，吃巧克力可以让她恢复能量。原来是这样，小朋友，谢谢你，我感觉好多了。你去哪？我也去给阿姨买巧克力。嗨，我叫 Dora， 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几岁了？漏雨了，漏雨了，屋子里面都进水了，水太大了。这么晚了，你怎么还在看手机？哎呀，我已经放假了，就让我多看一会儿吧。眼睛不要了吗？快把手机关上。不嘛，我就看。唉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妈妈，你快来！我的眼睛怎么成这样了？还不是因为你看手机时间太长了。不看了，我以后再也不看了。我来吃个薯片，吃垃圾食品给你打针。我要喝饮料，喝饮料不健康，打针。我要吃苹果、香蕉，还有草莓，非常健康的饮食，奖励佳佳一个玩具。一把嘟嘟啊，嘟嘟嘟嘟嘟啊，嘴巴嘟嘟，嘟嘟嘟嘟嘟，下雨就回来呀。老婆，我出去了。爸爸，你爸爸又出去了。到哪儿呢？干嘛去啊？都有谁呀？为啥不带上我呢？宝贝，过来把药喝了。哎，姐姐发烧了，那是药，那不是好喝。啊！先把灯关了。你什么怪物？救命啊！怎么打不开？儿子，你怎么了？妈妈，里面有怪物，看起来好可怕，赶快打开灯看看。你看这不是毛巾和花洒吗？吃个冰棒，妈妈，我也想吃冰棒，没钱不给买啊！你不给我买，我就不走了。你不走，妈妈可走了，不管你了。呵呵，小朋友别哭，叔叔这有冰棒，叔叔的给你吃啊！谢谢叔叔，真好吃。叔叔家里还有很多冰棒呢，跟叔叔回家吃吧。好呀，叔叔你要带我去哪里呀？妈妈救我！